这一次的话呢，要来介绍的这个软体叫 Text。那它主要的功能呢，可以让你在打字的时候啊，会让你的键盘有音效的声音出来。那这个音效的话呢，我个人是觉得还蛮有趣啊，虽然有时候比较吵一点，但是会总觉得打字的时候会那个回馈感比较强。如果你的键盘可能像笔电那种比较静音型的啊，那打字的时候完全没声音，那你又刚好喜欢有听到一点声音的话，那你就可以找这个软体来使用了。当然，如果周围有其他人在工作的话，可能会吵到你，这也是一定的哦。来，我们试试看一下。你可以发现说，当我在敲键盘的时候呢，音效就特别的大声这样子。那它可以在这个软体里面，也可以去设定一下它的音调的高低，那或者去更换不同的音效。像这个感觉很像在打架了。好，那使用方法很简单。等一下我们就可以直接输入text 这个关键字的话，就可以找得到它的官网。但是很遗憾的是，它官网的下载这个按钮的话呢，很可惜页面不存在。那幸好你只要打关键字进去之后的话呢，发现有很多地方都有那种所谓的绿色版本，就可以直接下载下来使用了。那当然它本身它也是做一个免费使用，开放型的使用这样。那你如果觉得这个作者的其他软体都做得不错，当然你也可以给他一点赞助之类的。那它还有其他的软体，以后有机会我们再介绍。那我们先教这一个。那接着的话呢，你就到其他地方去把它们下载下来。找到这个图示型就可以直接使用了。那我们现在的话呢，我们先把它双击点个2下，执行中了哈。那执行中之后的话呢，你会发现，在你的工作列这边的话呢，就是没有它的设定的部分。那我先把我目前的关掉一下。因为当你第一次打开的时候呢，它会在右上角这边的话呢，会出现一个小小提示视窗，但是它跑得太快了，如果你没注意到，你就不知道怎么去叫出它的设定面板，它是按下 QAZ123，好，这时候就可以出现它这个设定的面板。那设定面板这边的话呢，可以让我们调整声音的种类，那声音的大小，那音调的高低。那或者我们可以去设定说，快速键，按什么键可以开启这个软体，或者把它们关掉之类的。那当然你可以设定，开机之后就自动执行了。好，那只是说声音的选择这里的话呢，你如果发现说哇糟糕，出现一些看不懂的乱码这种字，好，那我们先把软体再关掉一次。先把它关掉。接下来的话呢，我们就回到它的资料夹底下的 Data 这一个资料夹打开。然后后面最下面这一个的话呢，声音档的这一个部分，按右键，然后把内容，说错了，把开启档案这边打开来，然后使用已经安装的程式，我们找一下笔记本这一个记事本来开启它，那你就可以发现这里有几个这个文字它就出现乱码了嘛那你就可以把这几个看起来比较怪的这个那你可以利用一些简体翻译成繁体的这种软体去帮它设定一下。好，那我们把它存档。好，那这样子再重新开启一次的时候，搞定。我们就可以在这边的话呢，就变成是繁体字样了，这样在选择上就比较方便。好，那这是这一次介绍的打字的时候。